千万不要直接点击发布产品，在拼多多官方后台里面有一个机会商品的列表，进去搜索和你产品相关的产品，通过机会商品去进行发布产品，自带推荐流量和搜索的流量。还有就是裂变铺货，千万不要点击发布相似产品，不然特别容易产生比价和重复铺货的一个检查。用拼多多官方的工具，服务市场的后台呢就有一个叫飞鸟商品管理，里面就有铺货、搬家、10秒钟裂变50条完全不一样的链接出来，支持拼多多办拼多多，突破2022个字符 SKU 防比价、主图水印等等等等，这些有个7天免费试用的名额，你们自己去进行体验一下就知道有多方便了。